那么下面我们再来看可转换债券的成本的确定啊。首先要注意一下可转换债券的估价。对于可转换债券的这个价值呢，一个是纯债券的价值，就是如果我选择不转换，那我这个债券它就是这个纯债券了，对吧？那它计算和我们第六章一样，各息利息折现，到期本金折现。然后第二个概念就是转换价值，如果我把可转换债券转换成股票，它应该值多少钱？那就应该用股价乘上这个，就是你这个转换时那个股票价格乘上一个转换比率，就一张债券可以转换成股票的股数，对吧？然后第三个就属于底线价值，这个底线价值呢，应当是选择纯债券价值和转换价值二者中高的，对吧？因为我们可转换债券这个转换权，它实际上也是一个期权，是一个选择权嘛，哪个有利我选哪个。是吧？如果要是说，这时候纯债券的价值比那个转换价值高，那我就选择纯债券啊。当然，如果转换价值高于纯债券价，我就选择转换价值。所以，底线价值考试如果考你底线价值，实际上你要先把纯债券价值得到，再求一下转换价值，然后选哪个高，哪一个作为我们的底线价值。那我们再来看可转债的这个税前成本的确定，也是用内含保有率，但你要注意它的现金流。可转换债券啊，是不可分离交易可转债。你像我们前面讲的附带认股权的债券是可分离交易可转债，就是它权证的行权不影响我们这个债券拿利息、到期拿本金。但是可转换债券考试只要一不特指的话，我们提的可转换债都指的是不可分离交易可转债，就是它的转换前和这个债券是不能分离的。如果你转换成股票，那这个债券就不存在了。是吧？所以大家看，我们画这个现金流量，比如说这个是转换的时点啊。我们一般来说在考试的时候都是用，就是在这个不可赎回期末，因为在不可赎回期，我们还是我们投资人说了算，对吧？我可以观望。但一旦进入了可赎回期，人家发行企业就优先了。那个时候即使股价高，你想你转换，人家不让你转了，人家要赎回了。所以一般来说考试呢，我们这个，就是转换这个时点哈，考试的时候就是我们选择要把它转换成股票这个时点，比如这个 T，这个转换时点一般来说我们选都是不可赎回期末，就在不可赎回期末这个时候还是我们的这个转换权优先的，是吧？那就投资人要决定我们是转换还是这个继续持有债券。一般来说啊，我们考试一般来说这个转换价值都是高于它那个纯债券价值，所以我们选择高的就转换价值。然后在转换之前的利息你可以得到，但转换以后那些利息本金跟你没关系了。那么求这个资本成本也是税前成本，它就是还是我们求内含保有率，是吧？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啊，对于我们可转债的税前成本，它和前面讲的附带认股权的债券税前成本一个道理，有范围的啊，就是我们这个内含保有率啊，要高于普通债务的市场利率，但是也不能太高，要低于税前的股票成本啊，或者你都用税后也一样，对吧？我们现在结合例子啊，把可转债这块我们来复习一下。它是告诉我们说，某公司呢准备按照面值发行可转换债券，每张面值1000，票面利率5%，每年付息一次，期限5年，转换价格是25元。然后告诉我们该公司的股价呢，目前是每股22元，预期的股利，那这个上是未来的预期股利第一了，是吧？这个目前的股票价格，你可以用我们前面就是 P0 或者说 S0 无所谓代码了，就是当前股价这意思啊。然后还给了我的股利的增长率，增长率呢 G 是8%，然后公司设定了可赎回条款，说3年后公司有权以1050元的价格赎回该债券。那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期限啊，债券的期限总共是5年，对吧？它发行的这个债券总共是5年，但是你在第三年末，你就要给我决策要不要转换了，是吧？因为它第三年末是我们的不可赎回期的期末，然后也给了我们市场上类似的普通债券的税前成本是10%，假定的转股必须在年末进行赎回，在达到赎钱后就可以立刻执行。我们看它要求第一问。让你计算第三年末每份可转债的底线价值，底线价值是纯债券价值和转换价值二者中较高的，
所以为了求这个底线价值，我先得求存在权价值。那么我们存在权价值和第六章讲一样，就是未来的现金流量的限制。那你要记住，我们在第三年末，你看它这个债券啊，总共是5年，那你在第三年末未来的流量应该只剩下2期利息了，是吧？所以你要问的是第三年末的啊，他问的是第三年末的存在权价值。那我第三年末的存在权价值的话，对于这一点，未来只剩下2期利息，还有到期的本金啊，所以这是有关这个，就是我们的存在权价值这块，你可不能拿5年的利息。我们问的是第三年末的啊。还有一点呢，就是我要考虑它和转换价值哪个高哪个低。那转换价值，我们可以先理解一下啊，就是存在券的，我们特别强调是未来3年的啊，也就是我们这个面值1000，票面利率5%啊，所以就是50。但是你要给我乘上就是未来2年的利率呢，我们用这个普通债券的市场利率10%，但期数是2，是吧？然后到期本金1000，乘上也是2期的复利限制系数，是这样的。然后我们还要考虑转换价值，那么第三年末的转换价值，我应该是拿第三年末的股价 S3，对吧？你把它转换成股票啊，它值多少钱啊？你得看第三年末的股票价格，乘上一张债券能够转换成股票的股数。首先，那个 S3 呢，因为我们当前的股票价格，它告诉我是22。然后又告诉我们，这个未来的逐年增长率8%。我们在以前谈到过，如果股利是逐年稳定增长，假设期望报酬率不变，那其实我这个第三年的股票价格 S3 呢，就用 S0 22乘上一加上这个增长率的3次方，对吧？然后股数呢，由于我们的转换价格是25，每张面值是1000啊，所以面值除以转换价格，这样可以得到股数40，所以你这块你乘个40，这样就可以把转换价值得到啊。然后底线价值看它俩中较高的，对吧？我们这个底线要取二者中比较高的那个。那你像我们算出来的话，第三年末的每份存在券价值，大家可以看到没有？未来的利息，未来的期限只有2期了啊。然后我们这个，转换价值呢，就是用第三年末的这个股价 S3 乘上转换比率，我们刚才算是40，这样得到我们第三年末的转换成股票的债券的价值。那么问他问的是底线价值，那很显然这个转换价值高啊，要比这913要高，所以我们应该是1108.40。所以第一问就完成了。我们再看第二个，让你求可转债的税前资本成本，其实就让你求内含报酬率。初始的投资，它是告诉我们说呢，按面值发行，所以我们就是现金流出就是1000。然后未来的流量呢，大家看，我们确实是一个5年期债券啊，可能后面还有第四、第五，但是你要考虑到我们刚才已经分析了哈，因为它是告我们第三年末是不可赎回期末，3年以后就进入可赎回期了。是吧？你如果你要不转换的话，人家就要按照1050元的价格来赎回。我们刚才已经算出来，在第三年末转换成这个股票，它值1108.4。你如果不转换啊，人家就会按照1050来给你收回。所以我们在考虑的第三年末的时候，应该用转换价值，对吧？啊，首先是利息，利息还是面值乘以票面利率。我们这道题的面值1000，票面利率是5%，所以我的利息就是50。但是第三年末呢，他要考虑转换成股票了，那就把第三年末的股价乘上一个啊，我们这个股数啊，那我们刚才已经算出来了哈，我们算出来第三年末的转换价1108.4，所以这个流量有了，就让你求这个内含报酬率。那这样的话，我们要求这个税前内利率的话，我们实际上就是要用逐步测试结合内差。那么这个逐步测试范围，大家注意，你不用去考虑。要测很多遍，你就先看一下我们目前的普通债券的市场利率。它告诉我们普通的市场利率是10%，对吧？而且它这个题呢，后面又问你是不是可行。那我们就一般来说，我们可以先，
比如像这道题，它先往低测了一下啊，比如说往低先设一下利率9%，就是在它给的那个普通债券的市场利率周边来测，我先测一个比它低的，那么一看982.45比1000还是低，如果比它低就往低再测，我再设利率8%啊，那么算的这个结果是1008.74，那你看比1000大了，所以等于说通过逐步测试你就找到了哈，你看利率是8%的时候。我这个未来的流物的现值是1008.74，然后利率呢，我们是9%的时候是982.45，但你是想求一下这个 IR 是多少，能够使得未来流物现值正好等于1000，对吧？所以呢，你就利用内差法一解方程就可以得到，我们得到结果是8.33%，它税前成本8.33%啊，这是它的这个第二问。我们再接着看第三问，他说如果要让该可转债能够被投资人接受。他问你可转债票面利率的变动范围，他问的是变动范围啊。他如果问一下最低的，那你就只要算最低就行。他让你求范围，我们刚才谈到了它的范围啊，就是说你这个内含报酬率 IRR，你别太低了，对吧？你得超过普通债券的市场利率，我们说是10%。另外呢，你也别太高，你要比股票的这个税前成本要低。那要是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首先要把这股票的资本成本算一下。这个股票资本成本，它这个题目里面有提示，你看它告了我们当前的股价，也给了预期股利，而且逐年稳定增长。所以这个股票的资本成本，我们讲了有三个模型嘛，一个是资本沉淀模型啊，那还有一个是股利模型，对吗？啊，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债券收益风险调整法。那这道题很显然，它给了股利，也给了这个。当前股价就是想利用这个股利模型来计算。那么按照股利模型，我们计算股票的资本成本，就是要预期股利，它已经给了你了。就第一，比上 P0 加 G 嘛。我们第一是0.715，P0 当前股价22，增长率 G 啊，我们逐年假设增长8%，所以这个股权资本成本你就可以给它算出来啊。那么这个股权成本有了，你除以一个一减所得税，得到税前的股权成本。那我们可以用一下啊，你看我们算结果是15%的，那也就是说它应该是大于10%，但是要低于15%。然后我们怎么来求票面利率呢？就是还是利用你刚才求贴现率这个公式，对吧？你就把这个公式拿过来，但是你要记住，你现在已经知道了折现率，就是我们的最低。的折现率不能低于10%，最高不能超过15%，就是税前的这个是吧？所以呢，就分别带一下，就是把这个 K 啊变成你的那个能够忍受的最低或者最高的两个范围，然后呢，票面利率5%呢变成未知数，因为你让我求票面率要定到多少，所以大家可以看我们给大家列的这个公式，就实际上就用我们刚才那个求折现率，只不过呢，票面利率是未知数了。但折现率，你看，我们就带那个能够忍受的最低的这个成本10%这一块，是吧？就是我们得，不能低于这个普通债券市场利率。然后只有一个 R 是未知数，然后你解方程就可以得到这个 R 是多少了，就是它能够忍受的最低利率嘛。那么我们刚才也谈到，股票的税前成本是15%，然后还是套这个公式，但是把折现率你看变成了15%了，然后也是求这个 R，对吧？因为只有 R 是未知数，你解方程就可以把这个。票面利率得到，那我们的票面利率的范围最低最高的范围我们就有了，是不是？啊，所以我们的这个票面利率，它应该是在我们刚才求出来那个 R 到这个 R 之间啊，这样才是可以被接受的。啊，那我们再来看第四段，他说如果要是该可转债啊要被投资人接受，问你可转债转换价格的变动范围，那转换价格它会影响转换股数，实际上就会影响到我们的转换价值，对吧？因为你的这个现金流初始的买价是评价1000，然后我们的这个票面利率是预先约定好的，对吧？比如说我们都是50，然后呢，我们因为它这道题约定的，就是我们就是不可赎回期是3，对吧？是在3这一块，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你的转换价值怎么算呢？我们应该是拿这个就是第三期的那个股价 S3，然后再乘上一个什么呢？转换的股数。转换股数是用面值除以转换价格，对吧？除以我们这个转换价格，那它现在让你求的是转换价格嘛，是吧？就相当于就是你那个属于行权价 x 是多少？S3 我们刚才已经算了，就是 S0 乘以
一加上这个增长率的这个三次方，我们刚才算出来就是说是27.71，对吧？所以，那这个地方呢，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是27.71。那你看，只有 x 位置，就是你的目的是希望使得未来的流物限值刚好可以弥补这个1000，对吧？然后你还是那样，把那个利率，就是那个我们的最低的那个折现率是套10%，最高套15%，然后只有一个这个转换价格是未知数，是吧？所以你可以看，我们就先设折现率是10%，然后呢，这个就相当于是把我们这个第三年末那个股价 S3 乘上这个股数。那只有 y 是未知数啊，一解方程可以把 y 得到，然后再把折现率10%往里面去套，也是解方程求 y，对吧？那么可转换债券筹资和普通债券相比的这个优点呢，它实际上是可以降低前期的筹资成本，就是在没有转换之前，因为我们可转债的利息率要低于普通债券利率，所以在没有转换之前的话呢，它的资本成本实际上是要比普通债券成本是低的。那么和普通股相比的好处是什么呢？如果你要直接发股票，可能得按照比如当时这个市价，当时市价如果太低了，我们其实之所以发行可转债，就是其实它是为了发股票，只不过当时市价低，它就发可转债，因为一般来说转换价格通常要比发行时的市价是高出20%到30%，就是它转换价格是高于市价。那其实既然转换价格高于市价，就是哪怕你将来可转债它的持有人都给它转成股票了，是按照那个高的转换价格转换成股票，是吧？所以它就等于说是使得公司取得了以高于当前股价出售股票的可能性，但它有缺点啊。那么如果要是股票价格上涨，我们原来定的转换价格太低了，所以你如果发的是可转债啊，那么这样一来，那人家是按照那个比较低的这个转换价格去。等于说，相当于买我的这个股票，这样就会降低公司的股权的筹资额了。如果要是说我没有发可转债，等到股票价格涨的时候，我再直接发股票，那这样一来的话，同样的股数，我可以获得更多的权益资金数额。所以第一个，就股价上涨，那可能我们原来定转换价格太低了，我们可能会就觉得对我们不利。但是反过来，你说那股价低迷呢？因为我们要想让这个持有人能够转换股票。它一定是那个市价得超过我的这个转换价格，但如果股票价格下跌，那投资人就不转换了。不转换的话，我们公司就得继续要承担这个债务，要付利息，到期要还本。特别是如果我们这个发行公司定了回售条款啊，那这样一来就会导致我们这个偿还债务压力就更大了，是吧？第三个呢，我们刚才谈到了。可转换债券的优点和普通债券相比是降低了前期的筹资成本，但是如果是加入转股以后，总的筹资成本还是比普通债券要高啊，这是客观题要注意。另外还要看一下可转债和附带认股权的债券，它俩相对比的特点。首先呢，这个可转换债券啊，它实际上不会带来新的资金流入，它只是报表内的把负债变成了权益，但是总的资金额不变。但是附带认股权证债券呢，权证的行权，那它带来新的资金流入的，对吧？也就是它是给它一个比较优惠的价格买股票，那就是公司要新发股票，所以这样会带来新的权益资本的流入。这第一个是吧？对于资本总资金的规模的变化不一样。第二个灵活性不同，因为可转换债券有好多条款，是吧？比如说可赎回条款、强制性条款，那么对于发行公司有利。对吧？所以这样一来的话，那个发行人他的灵活性就会比较好，就是他有这个选择权，是吧？可以提前赎回还是到期，是吧？所以这个实际上是对发行人有利的条款。但是附带认股权证的话，一般没有这些条款，它的灵活性会差一点。然后第四个就是发行的目的，可转换债券的主要的目的是为了发股票，只不过当前的股票价格比较低，然后我们发可转债，转换价格是高于当前的市价。是吧？就是这样可以，就是实现以比较高的价格来这个发股票这样一个目的。但认股权证它的主要目的不是发股票，它的主要目的是为了促进低利率的债券发行，对吧？就为了吸引投资人去买这个低利率的债券，所以它俩的目的是不一样的。那么从发行费用来说呢，因为认股权证啊，它既有债券还有权证，所以它的发行费用一般来说是要比可转债的成本要
可转债的发行费用是高的。那么从适用的情况来说呢，可转债它一般适用于这个规模比较大的、风险比较小的一些比较成熟的公司，而附带认股权证债券的发行公司呢，一般是属于这种规模小、风险比较高的一些公司。那么现在我们结合例子来把这个认股权证和附带认股权证债券啊，在客观题方面需要注意的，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我想问你以下的说法，哪些是正确的？第一个就是说，认股权证是一种看涨期权，那么这个是没问题的，对吧？因为它赋予我是买权，然后说可以使用，就是 BS 模型对认股权证进行定价。我们说不对，后半句话不对，因为我们知道认股权证它的期限比较长。那你假设这个，比如说10年期的这个权证，标的股票不发股利不太可行，是吧？所以这个不对了啊。然后再看第二，他说使用附认股权债券筹资主要目的是当认股权证执行时，可以以高于债券发行日股价的执行价格给公司带来新的权益资本。这个有点张冠李戴了啊，就是因为我们刚才谈了附带认股权证债券筹资的目的是为了吸引投资人购买它的这个低利率的债券。它并不是为了发股票，而这个可转换债券筹资的目的才是，就是为了发股票，所以这个上就不对了哈。然后再看第三，说使用附认股权债券筹资的缺点是，当认股权证执行的时候会稀释股价和每股收益，因为我们权证的行权会带来，这个就是我们等于说是按照约定好那个行权价格来买股票。是吧？然后呢，股数会增加，所以它股数增加了，而且它那个价格呢是比当前的市价是低的。然后那个行权就等于说权证持有人他愿意行权，所以这样就会稀释股价，稀释每股收益，所以这个是对的哈。然后再看第四，使用可转换债券筹资时，在股价降低的时候会有财务风险，因为股价低，那我们可转债持有人就不愿意转换，那你不转换，那就公司还得要。这个支付利息啊，还本，所以会有财务风险。然后第五就是，那这个应该是第四个是对的哈。我们再看第五，说可转债使得公司取得了以高于当前股价出售普通股的可能性啊，那这个实际上是对的，因为可转债的转换价格是高于发行时的那个当时的股票市价。然后再看第六，使用附带赎回条款的可转换债券筹资的时候，在可赎回期。说当股价降低的时候，公司会行使赎回权，啊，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赎回权啊，是发行公司的选择权利，就是它一定是要考虑对自己有利的，是吧？那么你现在股票价格降低了，那么其实呢，对我们这个发行公司，你把它这个可转换债券，赎回来，其实对发行公司是不利的。如果要是股票价格高了，是吧？我们一般来说，像这个回售条款是在这个股价低的时候，那么投资人会行使这个回售条款。但是赎回条款发行公司什么时候会行使呢？我们说两种情况，一种就是说，就是目前的债券市场的市场利率在下跌，我们原来定利率太高了，所以我就想赎回，是吧？还有一种是什么呢？就是说，当这个股票价格涨得比较多。我们原来定的那个转换价格定的太低了，那我最后后悔了，我赶紧赎回，是吧？所以他这块说反了，应该是股价高的时候他会行使赎回权，是吧？所以我们这个是不对的哈。那下面我们再来看第六个考点，租赁筹资。首先我们看一下客观题方面要注意一下租赁的原因以及分类。租赁的原因呢，我们书上谈到就是说对于长期租赁存在的原因，主要是节税。他就认为双方的税率不同啊，我们通过这个就是考虑这个合理的确定租金，双方共同分享少纳税的收益，是吧？它实际上只是这样一种原理哈。然后呢，这个短期租赁之所以存在呢，是由于就是说租赁公司大批量的购进某些资产，它可以有一些节约一些交易成本，是吧？所以这样的话呢，利用租赁，短期租赁可以降低交易成本。此外呢，租赁合同它预先约定好了一些有关的条款，所以这样可以减少未来的不确定性。那么对于租赁的类型呢，从不同的角度有些不同的分类。一个按照当事人之间的关系是可以分为直接租赁、杠杆租赁和售后租回。杠杆租赁它会涉及三方面关系人，包括出租人、承租人还有资金的这个出借人。然后呢，在杠杆租赁的情况下呢，出租人是双重角色。
他既是债权人，他要收租金，他也是债务人，要还本付息，是吧？然后对于售后租回呢，他等于说是承租人啊，他既是资产的出售者，也是资产的这个承租人，他是把这个资产要卖给出租人，对吧？而对于出租人呢，他既是出租人，他也是资产的买入方啊，所以这个各种租赁它的特点要注意。那第二种就是按照他承租人是不是可以随时解除租赁，我们分为可撤销租赁和不可撤销。这个关键词就是按照承租人他有没有能够提前解除租赁这样的权利，如果有的话就是可撤销的，是吧？然后第三个要注意一下就是按照出租人他是否负责租赁资产的这个维护，如果呢，这个我们是出租人负责资产维护的租赁，那是毛租赁；那如果说是由承租人来负责资产维护的这种租赁，就是净租赁啊。那我们再来看第二点，有关租赁的税务处理。那么租赁税务处理呢，就是按照我们新的租赁准则的规定呢，实际上我们这个租赁啊，实际上是除了短期或者说低价的租赁以外的其他租赁，那么对于这个短期低价租赁，税金是可以税前列支直接抵扣，但对于其他租赁呢都不能够，税金不能抵税。但是呢，租赁取得的固定资产要计提折旧，折旧可以抵税。所以这里面就会有一个如何来确定这个折旧是吧？那么我们对于折旧的话呢，它的这个确定的话，我们要考虑就是它这个所谓计税基础，你要考虑折旧抵税那个计税基础。那么我们一般有两种情况，一种就是说，如果合同已经约定了付款总额了，那我们就以合同约定的付款总额，以及呢承租人在签订租赁合同时所发生的相关的直接费用作为计税基础，包括比如说我们有这个约定好的租金，也包括在签订租赁合同时候初始的一些有关要支付的一些手续费啊什么的那些直接费用，还有呢，如果租赁期满，所有权转移。那么我们留置设备的那个要支付的那个名义买价，那都是作为我的，就相当于是融资注入固定资产的这个计税基础的。当然，如果合同没有约定付款总额，那我们就参照这个公允价值，以及呢就是初始这个直接费用为基础作为计税基础。不过一般来说考试嘛，因为它考你这个租赁决策，那通常会告诉你约定好的租金怎么样，所以我们考试考的比较多的都是第一种情况。那么，对于租赁的决策呢，我们经常使用的这个模型呢，就是进现值，是吧？也是用进现值这个指标。当然，计算进现值的关键的变量，一个要有折现率，一个要有现金流量，然后还有期限。期限的话呢，它一般会告诉你租期多少年。那么，折现率在主观题的考试的时候，我们都是采用有担保的债券的税后的利率作为折现率。那么对于这个。就是净现值的这个计算啊，我们这一块指的租赁的净现值，它指的是什么呢？就是租赁的相关流量总现值，减去你的借款购买设备的相关流量总现值。它实际上指的这个所谓租赁现值，就是我们让你做租赁决策，它一般让你去做决策一下，你是自行购买设备好，还是租赁取得设备好？首先，大家看，不管是自行购买取得设备，还是租赁取得设备，这设备投产后，未来我们比如说可以生产出产品，产品的销售收入、产品的制造成本，这个跟你租赁决策无关，对吧？这个设备是自己买的设备，还是租的设备？只要你这个产品生产出来是符合质量的要求，满足客户的需要，那我们的售价是一样的，对吧？所以相关的收入、销售收入是为零的。包括这个产品的制造成本这些也都是一样，都不用考虑。我们只考虑的就是说，利用租赁和利用自行购买这两个方式下，等于说不同的那个相关流量。所以我们要分别去测算自行购买的相关流量限值，还有租赁的相关流量的限值。然后我们所谓的租赁净现值呢，就是把租赁的相关流量总限值扣除借款购买的相关流量限值，叫租赁的净现值。那有的时候他考试啊，也可能就直接考你这个差量流量，就是先让你算一下租赁相比较自行购买的差量流量，是吧？就相当于我们第一种方法呢，就是你分别把这个，比如说这是我们租赁的有关的流量，是吧？比如说我们有一些有关的流量，然后自行购买的流量，是吧？
啊，假设我们有一些相应的这个，就是有一些相关的流量。那我们第一种方法就是分别算他们的相关流量的总现值，然后用租赁的现值等于购买现值就可以了。那还有一种方法呢，他就让你求擦量流量。那么到底用哪一个方法？他考试会给你提示的，因为我们现在也是一般来说分步让你算，对吧？比如说我们第一步让你计算借款购买设备的相关流量现值，第二步让你求租赁的流量现值，然后第三让你求租赁净现值，那就明白用总额法了。那第二个，他如果假设我们提问直接让你求租赁相比较自行购买的擦量流量，那其实什么意思呢？你还是用那样的方法，你先求一下租赁，再求一下购买，然后你把两个流量给我减一下，对吧？算出一个擦量的流量，然后呢，再把擦量流量给它折现，就直接可以得到租赁的净现值了。其实两个方法结果实际上是一样的。那我们的决策原则呢，就是只要租赁的净现值大于零，那就选择租赁是合适的；如果小于零，说明只能自行购买是合适的。那么有的时候考试呢，它也有可能让你求它的租赁的平均年成本和自行购买的平均年成本，就是把你各自的相关流量的总现值给它平均到每一年去，是吧？然后呢，看一下平均年成本小的啊。其实你别管是让你求净现值，还是让我们求平均年成本，其实租赁决策最关键的在于正确的确定它的相关的现金流量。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有关现金流的确定。我们先来看对于租赁的现金流量的确定。其实对于租赁流量的确定啊，我们可以来分析一下啊。可能初始呢，有的时候他会告你说我们的合同约定啊，那么他初始要支付什么手续费啊，或等等，就和租赁相关的这个直接费用。但大家一定要记住啊，我们刚才讲了，按照税法的规定，我们租赁取得固定资产，它的这个计税基础是吧？你要考虑折旧抵税的计税基础的时候。我们是要把和这个租赁相关的直接费用，是要计入到固定资产的，租赁取得固定资产的价值里面的，是要给它资本化的。所以他虽然故意告你说，初始要支付手续费啦什么之类的，这个实际上是属于一个资本性支出了，你可以这么去理解，它是计入到你的固定资产的这个租赁取得固定资产价值里面了。那因此呢，我们在考虑它这个初始的直接费用的时候啊，不能抵税的，对吧？就是说和租赁相关的这个直接费用啊，就是我们租赁的这个直接费用是不能抵税的，因为它是要构成这个我们固定资产的这个计提折旧的那个计税基础的，所以是全部的这个租赁费用的支出。然后如果有合同约定好啊，我们要有支付租金，租金不能抵税，租金也是我们融资租赁取得固定资产的这个计提折旧计税基础，所以租金也是租金的支付，但是折旧可以计提，可以去抵税的，所以我要考虑折旧，是吧？我们就要考虑折旧抵税，折旧可以让我抵税，然后呢还要考虑什么呢？就是说我们项目终结这个流量，对于项目终结这个有关的现金流量呢，你要看它。考试的时候怎么说？他如果说呢，我们这个租赁期满，所有权不转移，就意味着我们租赁期满这个设备啊，要退还给这个出租人，就租赁公司，对吧？那么退还给人家，你没有现金流物的，可以理解为就相当于是给了人家变现价值为零了。但是呢，因为我们这个租赁期满，可能这个设备还有账面净值。所以这样一来，你就会损失这个账面净值。那因此，我们对于租赁期满这块儿，那你要考虑什么呢？就是我们账面净值的这个损失抵税，对吧？因为你会损失了这个账面净值嘛，所以要考虑我们所损失的这个账面净值。你把设备直接给人家了，没有带来变现的流入，但是呢，我们这个账面净值没了，对吧？那么就相当于是有个清理损失啊。清理损失，它会抵税。你要考虑损失上面净值抵税的问题，抵税的这个流入。这是谈的这个期末所有权不转移的时候。那如果要是说租赁期满所有权转移呢？前面都是一样的哈，有关的这个直接费用还是不能够这个
去抵税的，就是你的直接费用的支出。然后租金也是啊，它有关的这个支出，这都没问题。折旧要考虑折旧抵税。这个和刚才一样，就是租赁期满的这个现金流的处理不一样，因为到了这个期末所有权转移啊，他通常就会告你说要支付一个购买设备余值的一个留置的价款，对吧？就是有点像名义买价，用很便宜的价钱就可以把这设备买来了。那你支付买价，那有现金流出，对吧？那也就是说你要留够，留够了这个价款。也是不能抵税的啊，这是买资产不交税的。但你花钱把这设备买了，这件设备归你了，那这个时候如果你要把它处理掉，变现价值就可以归我们这个承租人了，是吧？所以这种情况下呢，我的回收的流量呢，就要用当前的这个变现价值，然后也是就和我们这个自行购买什么的原理一样，加上变现损失抵税。减去变现收益纳税，对吧？就应该是这样的。当然，这个变现损失、变现收益，就是要把变现价值和你的那个账面净值去对比，然后去分析一下。然后我们再来看自行购买的这个流量。对于自行购买的相关流量，就和我们第五章讲的一样，初始是购置设备的支出，然后呢，这个营业的毛流量呢，因为我们相关的什么税后收入啊这些不考虑了，制造成本都是非相关的。但是你要考虑一下什么呢？因为我们自行购买的这个折旧和这个融资租赁取得设备的折旧是不一样的，所以这折旧不一样，所以是相关流量。另外呢，如果自行购买，我们要自己要负担这个设备的维护保养这些费用啊。那么这个前提上，一般来说考试是这样，就是说，哎，如果是利用租赁取得啊，那么他告你说这个，我们就不负担这个日常维护保养，是由租赁公司来负担。但你自行购买了，你要负担这个维护保养，所以这样一来，这就是一个相关的流量，就是自行购买有，租赁没有。但如果考试告诉你说，无论是自行购买还是租赁设备的日常维护保养，都是由企业来自己负担，那就是非相关了，对吧？那我们假设我们来看一下啊，就是说，如果合同约定日常的维护保养，应该是由这个租赁公司承担，那这样一来的话，自行购买。一定是自己负担，租赁的话呢是租赁公司承担，那就是企业承租人不承担，所以这个日常维护保养就是相关流量了。那么你要考虑税后的，对吧？所以它的流量一样道理啊。初始的话，因为自行购买，我要考虑它的设备的购置成本，也就是我们要考虑它的买价以及运杂费等等，是吧？就计入到固定资产的这个资本性支出的数额。然后我们要考虑什么呢？折旧抵税。但这个折旧是按照我们这个可以说是公允价值是吧，来考虑它的一个折旧抵税的问题。然后我们还要考虑，哎，税后啊，这个维护的成本、维护费要真正由我负担是税后的维护的这个费用。然后项目终结回收呢，就和我们第五章一样，最终的变现价值是多少，对吧？也是变现价值加上变现损失抵税，或者是减去变现收益纳税。所以这个流量应该比较简单，和第五章一样，是吧？然后折现率呢，我们刚才讲了主观题，我们都是用有担保的税后债务成本，但是客观题大家要知道啊，我因为租赁费呢，它相当于就是可以等于说是有资产抵押，因为你如果不付它租金，它可以把这个资产拿走，所以它的这个折现率就是利用有担保的债务的这个成本。但是折旧呢，我们通常认为折旧的。抵税的这个风险比租金大，所以它的折现率应该比我们这个租赁费折现率要高，而期末资产余值的风险就更大了，对吧？你估计未来能够回收多少，那这个余值比较大，所以应该是用加权平均资本成本为折现率啊。那么这个主要是客观题里面知道，那么主观题我们一般都是简化，都是用有担保的税后的债务成本作为折现率。我们现在结合一个例子啊。那么这道题呢，就是说我们要增添一台设备，那么再考虑是自行购置还是租赁。我们先看方案一，他说自行购置，然后他特意告诉我说是借款5000万元购买设备，年利率8%，预计使用4年。你看啊，有很多同学在做这种题的时候，他会考虑，哎，借款，而且还有年利率，所以他就有利息支出啊，所以我就要考虑自行购买要有利息支出。
啊，你一定要记住我们给大家强调的哈，我们在考虑自行购买设备这种情况下，我们是一个实体流量假设，而且那个利息的问题啊，我们是在折现率里面考虑的，对吧？也就是你折现率你就把这个有关的利息给它考虑在里面了。所以其实我们在考虑这个现金流的时候，千万不要把利息作为现金流出，是吧？那个利息率它实际上只是一个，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个折现率，但是不会影响你的现金流的啊。我们是实体流量假设，不能减去利息。所以，那么大家看一下它的相关流量，你就想初始购买设备要花5000万，对不对？然后呢，我们这个有关的这个流量呢，每年年末要支付维护费用50万，所以这个50万要考虑50乘以1减去所得税率，是吧？要考虑每年的这个维护成本，它告我们使用4年，1、2、3、4，而且我们给大家讲，如果要是借款购买设备，你一般就要考虑3点，初始是资本性支出，第二个要考虑折旧抵税，所以我就要算折旧，对吧？那折旧的话呢，是原值5000，按照税法的规定，残值率它告我是10%，然后呢，折旧年限一定按照税法5年除以5，所以我得到折旧多少呢？900，所以我的折旧抵税。由于它这个使用4年，我们说熟短法，折旧抵税你只能抵4年，是吧？那就是900乘以，比如说我们税率25%，考虑4年的折旧抵税。那项目终结呢？因为它4年后变现价值1200，那我们就要考虑亏了还是赚了啊？因为要把变现价值和账面净值对比。那账面净值，你第4年末的账面净值。是原值减已提折旧，原值我们是5000减去4乘以900，3600，5000减去3600，那应该是1400。你看我的账面净值是1400，但是你变现价值卖了1200，是不是亏了200啊？既然亏了200，就把变现价值1200加上损失200乘以25%。所以这样，我就可以把它的相关的自行购买的流量就可以算出来，对吧？然后它这里面故意告你什么利息率8%，你千万不要去考虑，每年的利息支出去，是吧？我们是实体流量假设，不扣利息的啊，利息是在折现率里面去考虑。我们再来看，第二个方案就是租赁，租赁呢，它告你合同约定也是租期4年，租赁费4400，分4年偿付，每年年初支付1100。另外，在租赁开始日。首付啊，租赁手续费400万，也是在租赁开始的一次付清。所以对于租赁的相关流量呢，在零时点啊，第一年年初的租金1100，另外呢，我们还有手续费400，这都是属于租赁取得资产的一个计税基础的，所以不能抵税的，就是流出。然后未来这个4年，每年年初支付1100，所以租金。我就有了，然后还要考虑什么呢？我们这个租赁取得资产，我要考虑折旧抵税。那这个折旧抵税，我们要自己算一下。计税基础呢，要合同约定的付款总额，以及呢和租赁合同相关的啊初始一些直接费用。你像我们的租赁费总共是4400，还有这个手续费400，那就是4800了。然后按照税法的规定呢，该类设备的使用年限应该是5年，残值率10%，所以你要以它为基础，乘上一减10%，然后除以呢什么呢？哦，除以5，这样得到你的折旧，是吧？所以你看，我们利用租赁这种方式，我们算出来这折旧是864了，啊，就不是我们前面那个900了啊。那我就要考虑折旧抵税，864乘以25%。就是考虑我们这个租赁期的流量，然后又告你租赁期满所有权不转让，啊，租赁公司承担设备的维护费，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对于承租人就没有那个维护费了，对吧？前面自行购买有，但是我们没有。然后呢，因为租赁期满所有权不转让，那等于说租赁期满要把设备退还给租赁公司了，退还给人家你没有得到变现价值，对吧？但是呢，你这个固定资产账面净值是不是就损失了呀？所以我要考虑损失，清理损失，你会损失这个账面净值的。账面净值呢，用我们的计税基础，就是4800吧，对吧？
就是合同约定的付款总额以及相关执业费用。但是减去一个呢，我们的这个4年的折旧，4乘以864，那这个账面净值你就损失了，所以你得考虑一个损失抵税，是吧？你像我们算出来，它的这个账面净值是1344，那这个1344你得不到，所以我们就要考虑一个损失1344乘以25%，这是我们谈的有关这个租赁的相关流量。然后它是让你分别算。两个方案考虑时间价值、平均年成本，那就把相关流量都给它折到0时点，对吧？那我们因为流出是负的，所以我们就要算年平均成本，我要考虑现金流出总现值。那实际上你就把那个反而是我们的这个，就是我们可以算出一个什么呢？就是所有的现金流量折现，是吧？你可以把那个流入反而作为流出的递减，或者是你就按照它的流量该挣就挣，该付付。你求出一个现金的，所有的现金流量的现值合计，那可能是一个负的现值，然后你把那个负的给它去掉，作为流出总现值，然后就平均到每一年啊，除以4年年利息数，对吧？然后租赁也是这样，其实关键就是怎么来算流量。你像我们刚才那个题呢，是租赁期满所有权不转移，但是假设我把这道题变了，我说就租赁期满所有权转移，转让价款是100万。那我们来看租赁的流量，是吧？因为自行购买不用变，但是我们就是这个租赁的流量有什么变化？首先呢，你的计税基础就会变，对吧？因为你有一个留置价款100啊，所以我们在考虑相关流量的时候啊，对租赁的相关流量还是这样，初始有一个手续费400，然后呢，每期期初要支付这个租金1100。这些都不能抵税的，就是全部的，对吧？但是我要考虑折旧抵税，但这个折旧在算的时候，它是要把这个合同约定的4400，初始这个直接费用400，另外租赁期满的这个转让价款100，都要作为计税基础，乘上一减残值率，除以一个5年，还是按税法的规定来算，得到这个新的这个折旧。是吧？那样我们算折旧，你看就是882了。那这一折旧882，那我们折旧抵税882乘上税率25%，对吧？只能抵4年。我们关键要看它的项目终结的流量，因为我们租赁期满支付了100，既然支付了100，那这个设备就归我们了。那归我们了。的话，那我现在因为就只需要使用4年，那么4年后我可以把它作价把它卖掉。我们的变现价值和前面一样，因为它告诉我们说，这个自行购买的这个情况下，4年后是吧，它得可以变现1200，那对我们来说也是可以变现1200啊，对吧？但是变现1200，你要看一下4年末的账面净值，就同样你要算一下我们4年末这个账面的净值。账面净值是原值减去已提折旧，所以原值就是你的计税基础。你像我们这个是4800加100，4900减去4年的折旧，减去4乘以882，这样可以得到你的账面净值。那你看，我们算出来这个4年后的账面净值1372，是吧？我们可以算结果是1372，但是呢，你市场上呢只能卖1200，很显然就亏了。损失了，我们就会有一个清理损失，对吧？清理损失就是这个1372比1200，因为你只卖1200嘛，损失了172，所以我就要考虑这个损失抵税。就项目终结的回收呢，我们是1200的变现价值，但是我的账面上值1372，所以我损失了172，主要加上172乘以。25%，这个就是我们如果是租赁期满所有权转移的话，它相关流量就成了这样一个流量。好，这是我们谈有关租赁决策这块要注意的。那我们第10章长期投资管理的内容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